我一开始是不是直接这样平收，然后慢慢跳，对不对？是没有用的。嗯。你要再更慢一点，这样子跳一下，停一下，跳跳，停，跳跳，又咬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。之前我不是有发一个在大条排水沟钓泰国鲤的影片吗？就是发完之后没多久啊，有钓友去钓哈，他跟我说 ：“Vito， 你都骗人，那里根本鱼就钓不到。”我想说怎么可能？是我给人家影片发了之后，让那边鱼被抓光了吗？应该不是吧？所以我打算哈，等一下，就是我现在要去上班了，然后下班之后嘞，再来去那边钓钓看，看是不是真的像我们钓友讲的这样子，鱼都不见了，好不好？那我就先上班，待会见。2000 years later。这个其实没有你想的那么难啊，往边边丢就对了。这里来两发，应该有机会躲。哎，泡泡有泡泡有泡泡，没有，还真的没有。真的没咬口哎。哎、欸，掉了！哎呦！我应该等一下才对。鱼在前面那边，我看到了。谁发他们不会咬？中了啦！搞半天，哼，这么难骗的吗？钩子你看歪了，不够坚固，还好稍微调整一下还能用。哎，谁说这边没有鱼了？方法稍微变一下就好了哈，变通啊，要会变通。跳慢一点呢，不要跳太快。重来啊！喂，又摇了，有没有？谁说没有鱼的？来，你们有看到的哈，不是没有鱼哈，还有哈，既然白色的会咬，我再拆一只白色的来用。方法啦，自己找方法，不要再跟我说没有鱼了。然后再来，我们继续用。我一开始是不是直接这样平收，然后慢慢跳，对不对？是没有用的。你要再更慢一点，这样子跳一下，停一下，跳跳，停，跳跳，又咬了，是鱼吗？还是垃圾？哦，垃圾了，这里拿一下。哦，无锅我用飞的，又咬了，有没有？鱼多到那边去，没有鱼，说给谁听？
黏黏的耶，被咬到，好恶心哦。上面都是鱼的口水。又咬了，哎，没打进去。再一次，有，哎，靠！这怎么回事啊？开不到哎，再来。哇，狗狗的卵虫这么好用。咬了。他怎样？靠，他吞下去从塞出来。哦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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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绕了好几圈。来，这个卵虫我继续哦，它破了我就继续换边钩，反正只要还跳得动我就拿来用，这样子。对，哎呀，好，继续，继续，继续，这有点爽耶，真的。哎，掉了！靠腰，搞点数字，这刚也登来，可能没登啊，应该去了吧？啊，好像可以，啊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好啊，各位，我复活了，我们继续。肯定还会再咬。跳，哎，掉了，没咬到。这次是尾巴太长，咬到尾巴。这个头捏掉，这样你咬不到尾巴。整只给我吞下去哦，要客气。然后那个子弹签呢，还是有用的。我本来想说子弹签可能比较不会那么咬，因为它感觉就比较显眼，没想到还是照咬。有了啦，好小只哦，超小一只。各位，你没有看到吧？情况就是像现在这样子吼，只要你就是耐心的换方法，然后找到适合这个场地现在时间的用法的话，鱼就会咬，好不好？那不要再跟我说没有鱼了，自己来找找看，自己换方法。那我们这影片就先到这边，下次见，拜。中了。对啊，有没有？跳就有了，真的要跳。